愤怒的小鸟对战魔兽，一一发射炮弹。好可惜啊，都没有击中。黄色的小鸟先开始变形，从战车形态变形成机甲形态，坐回驾驶室。接着是蓝色的小鸟，坐回驾驶室，装上武器。还有绿色的小鸟，变形完成。最后还有黑色的小鸟，赶紧开始变形。变形完成，谁会取得胜利呢？